Hello， 大家，我现在面前的是苹果刚刚发布的全新旗舰 iPhone 17 Pro 以及 iPhone 17 Pro Max， 我们一起来开箱看一下。1、2、3，当当，这就是今年的银色 iPhone 17 Pro， 下方呢有一根数据线。银色这款呢，它采用的是一个白色的玻璃后盖面板，然后外边是金属原色铝合金一体成型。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年主打的星宇城。我们把它拿出来，然后给它进行撕膜，这就是今年的星宇橙色。我现在把 iPhone 17 Pro 银色和17 Pro Max 星宇橙色摆在这里，给大家做一个对比。iPhone 17 Pro 严格的说，我还没有真正的使用啊，这两天在疯狂的测试，我希望能测试尽可能多的场景，给大家提供参考。今天的视频呢，我会从外观、屏幕、性能、续航、前置拍照和后置拍照这5个部分聊一聊我的真实感受，看看苹果是如何重新定义 Pro 的。iPhone 17 Pro 单纯从美型度上来说就是不够好看，苹果发布会还专门做了一个短片，上来先着补了一句，说设计啊不是单纯的追求外观，设计是体现事物的运转。我给大家翻译一下这句话，就是 iPhone 17 Pro 呢，它确实是不如 iPhone Air 好看，但是 Pro 有 Pro 的使命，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把 iPhone 和目前其他旗舰放在一起做一个对比，苹果和三星这两家厂商依然是主打这种简单线条设计，3个全新的配色，银色、深蓝和星宇橙。橙色毫无疑问还是显眼包啊，就是一眼就能够识别出这是一台新手机。橙色铝金属它更接近胡萝卜汁的颜色，而橙色玻璃后盖呢则更接近胡萝卜奶的颜色啊。在不同光线下，两种材质会搭配出许多变化，这个变化是格外迷人的。哇，胡萝卜奶好好喝！我看网上啊，橙色好像激发起了很多用户他潜在的情感投射，比如说有说是像爱马仕橙的，有说像忍者神龟的，有说是致敬龙珠的，有说是喜欢山东鲁能的，还有喜欢五月天的歌迷也必须要把波波进行到底。哎呀，你们是怎么知道阿信也关注我了的？我个人这一代最喜欢的是银色啊，银色拿出来呢，就是和苹果的家族风格很搭。你看那个边角线条，那不就是 MacBook 的设计语言吗？镜头模组早就在 iPad Pro 上出现过，银色的铝金属和白色磨砂玻璃面板搭配，简单好看。其实利用不同材质拼接在一起，苹果在之前的 iPhone 上早有尝试。总体来说呢，就是发挥材料学上的不同优势，同时利用好不同材料的光线反射特质，去提升它的美感。蓝色我也拿到真机了，我好好感受了一下，因为今年橙色实在是过于抢眼了。我跟大家说，蓝色绝对是这一代最被忽视的一个配色，特别是在光线下，那个蓝色的玻璃后盖所产生的反光，它带来这种双拼色的差异感相当惊艳。今年我个人的喜好排名推荐，银色第1，蓝色第2，橙色第3。关于外观手感的几个细节补充啊，第一就是这一次它的边框采用的是铝合金一体成型，所以说侧面完全没有缝隙，边框呢增加了这种弧度去提升握持的手感。第二就是厚度和重量都增加了，这是能明显感受到的。苹果居然放弃了对厚度的执念，你就知道这台手机它是要搞事情了。第三，这次放弃了高端钛金属边框，改用了传统的铝金属。铝金属如果掉在地上会磕出一个小坑，而钛金属跌落在地上呢，则是一道黑色痕迹。所以说耐用性上来说，钛金属无疑是更胜一筹。选铝金属主要就是为了20倍的散热效率。Pro 有 Pro 的使命。第四，苹果第一次在后盖上采用了超磁性面板。我跟大家说啊，这个面板非常厉害，耐摔性极佳，大家日常使用的时候可以不小心的时候感受一下。第五，那为了后盖观感，苹果 logo 它的位置呢其实是向下移动了，保持居中。但是 MagSafe 它的磁吸圆环位置没变，所以说官方透明壳上才放弃了之前很经典的一个圆环设计，改成了一大块白色面板覆盖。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磁吸位置大概在哪里啊？在这里，能看到吗？但实际上苹果 logo 的中心呢是在这儿。它的圆环的中心和现在苹果 logo 的中心，它不是在一个中心。对于设计部分，我一句话总结啊，就是 iPhone Pro 系列发布了6年以来，这是第一次性能优先级放在了美学和手感之前，一切细节准备就绪，等待成为真正的 Pro。 今天视频的第2部分，我们聊聊这块屏幕。屏幕这次的第一个升级就是它加入了防反光涂层，就是在明亮的环境当中，它可以大幅的提升画面对比度，让黑色更纯净；而在阅读白色背景下呢，也可以有效的减少反光所带来的这种视觉干扰。这个天窗它的光线从手机屏幕上划过的时候，控制反光上的一个表现。我看到有不少网友很关心，说这个增加防反光涂层之后，贴膜会不会有影响？还是会有影响。能看到吗？
就这个位置的反光会比这个位置更明显一些。现在这是一个磨砂膜，那磨砂质感的好像是比那种光面质感的要好一点。屏幕的第二个升级就是这一次正面它采用的是第2代超磁性面板，它的抗刮能力提升了3倍。这个部分呢，我也是需要长时间使用一段时间才能给大家反馈。第3个升级呢是屏幕它的全局峰值亮度拉升到了3000尼特。现在左边这个就是 iPhone 16 Pro Max， 右边是 iPhone 17 Pro Max， 它的在户外也就是强光下峰值亮度。全局峰值亮度是2000尼特，它呢是3000尼特。这几天北京一直是阴天，今天刚刚出点太阳，所以我赶紧给大家拍一下对比，这个还差别挺明显的。今天视频的第3部分，我们来说一说散热和续航。苹果把 iPhone 17 Pro 设计成这个样子，就是为了提升散热。苹果17年来首次在 iPhone 中加入了液冷散热，同时呢，把主板设计在机身凸起的这个金属区域，芯片高负载的时候，散发的热量从这个位置传递给液冷散热面板。然后通过全机身的铝金属把热量传导出去。实测录制 4K 60帧视频，17 Pro 这代小机型散热性能大幅提升。15和16两代钛金属边框，它的 Pro 散热能力确实受到了限制。这一代改成铝金属，好了很多。但是相比之下 ，Max 的散热还是要比 Pro 更好的。我们可以看到17 Pro Max 它的热量传导也更加均匀。原神极限画质跑图30分钟，17 Pro Max 它的平均帧率和前代保持相同，但是30分钟之后，机身最高温度相比前代下降了6.7度，好家伙！续航实测，同时观看 1080p 在线视频加弹幕4个小时，耗电量分别是38、33、30和28。这一代苹果专门推出了一个40瓦的充电插头，这枚插头呢，你遇到笔记本上的时候，它会提升功率到60瓦。这个是67瓦的苹果 Mac 标配的充电插头，这个是35瓦的双 USB-C， 也是现在 MacBook Air 标配的插头。而现在这个是苹果这次发布的全新的40瓦，然后可以在 Mac 上变成60瓦的这样一枚充电插头。使用这枚插头给 Pro 系列充电，可以实现20分钟充电量50%，就是比前代提升了10分钟。这个插头除了充电速度快，其实它的核心优势在于对于功率的稳定控制。这个稳定控制功率之后，它可以大幅降低手机充电时候的发热。左边是 iPhone 16 Pro Max， 右边是 iPhone 17 Pro Max。不过需要说明，同样场景对比iPhone 17 Pro 它的发热控制优势呢就没有 Max 机型那么大了。这枚插头搭配上 MacBook 之后，它的充电功率是60瓦。考虑到这个小巧的体积，然后配合上竖向强插的设计，出差的时候在飞机、高铁、酒店使用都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我唯一的遗憾就是这个插头它不支持同时充2台设备。好了，那么这枚新插头能不能用在 iPhone 的老机器上呢？好像是不行，因为现在这款手机剩余电量是20%，理论上来说它应该是可以跑到最快的充电功率的，但是现在呢，基本是在30瓦以下。对于性能部分的总结，在 iPhone Pro 系列诞生6年之后，苹果终于放弃了在 Pro 机型上追求无限轻薄的执念。iPhone 17 Pro 就像是 MacBook Pro 一样，它不一定是最美的，但必须是最强的。Pro 就要有 Pro 的样子。今天视频的第4个部分，说一说这次我个人非常喜欢的前置镜头。这个前置镜头应该是这一次 iPhone 17系列最有趣、最实用、玩法也最丰富的一个升级环节。苹果把这颗镜头的传感器从传统的长方形，我们拍的照都是长方形的，对不对？它改成了一个正方形。同时呢，把前置镜头改成了一颗超广角，从而带来了5个升级。第一个升级就是随着超广角的到来，这颗镜头在拨打视频电话的时候支持人像居中了。好了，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正在移动我的画面，能看到吗？然后它就会根据我的人物的位置来自动的调整这个镜头。这大概就是这一次 iPhone 17、iPhone 17 Pro 以及 iPhone 17 Air 它们的前置镜头都支持的一个人像居中。苹果目前已经开放的这个 API 接口我感觉这个功能如果用在视频会议的时候应该会很方便，对不对？因为很多人视频会议的时候要来回走嘛。第2个升级，自拍视频的时候，它的视野更广了，脸占比明显缩小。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画面中的这个小框是 iPhone 16 Pro 的前置镜头视野，而大框是 iPhone 17 Pro 的前置镜头视野。需要注意17系列的画面视野本身已经是做过防抖的了，就相当于它是在防抖算法裁切掉一部分之后，画面依然更广。第3个升级自然就是防抖了，就是我同时手持手机去奔跑，你会发现17 Pro 它的画面除了更广，它的画面也更稳。好几步。这个部分因为视觉暂留的缘故大家看连续的画面可能看得不那么清楚，我随手暂停几个位置，大家就能看出区别了。
前置镜头的第4个升级。因为前置超广角的视野，苹果现在支持前后手机同时录制视频了，就是哪怕只有一个手臂的距离，前置镜头也不会显示你就是一个大脸了啊。然后我也可以给它放大到2倍。这个功能我想了一下，要是哪个创作者他特别喜欢画中画镜头，那简直就是为他量身打造的呀。但是在这个位置呢，有2个细节说明。第一个就是如果大家使用前后同录，后置变焦它只能使用临近的2颗镜头进行切换。比如说我现在切换到4倍镜头，然后来开启，在这种状态下来开启前后双录，那我可以从4倍切换到最高24倍，从4倍我也可以切换到1倍。但是你会发现，从1倍的时候，我就不能切换到0.5倍了。我如果从0.5倍开始拍摄视频，我可以从0.5倍切换到1倍。但是从1倍就不能切换到4倍了。第2个细节呢，就是这个功能只适合手臂伸直了拍。假设你是一个手拿手机，另一只手想展示产品，那这个时候自拍的视频还是一个被拉伸的大脸。前置镜头的第5个升级，刚才我们提到的，因为它是一个正方形传感器嘛，所以现在你可以实现竖置横拍了。当你竖向握持手机的时候，它的画面可以无损的旋转横过来。如果大家日常视频自拍比较多的话，你就会知道横握手机的时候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就是如果拍摄过程中你的眼睛是盯着屏幕的，那么拍摄出来的视频的时候，你的眼神就是歪的。我如果看着屏幕里的自己，这个时候它录制下来的视频呢，我的眼神是偏的，对不对？而这一次苹果我觉得最聪明的一点就是，它当旋转过来的时候，它就可以实现一个竖置横拍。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我录制着视频，我看着屏幕中的自己，我的眼神是正对着屏幕的。第2个问题呢，就是如果你横拍的时候，你的这个手机重心啊，它在手掌之外，很容易抖。所以说我们看到很多进阶的 iPhone 摄影师，他们在拍摄视频的时候，会给这个 iPhone 加一个兔笼，双手握持去增加它的稳定性。而现在，当我们竖向握持的时候，手机的重心又重新回到掌心之中，配合上这次的防抖算法，真的，现在这就是一台自拍视频防抖神器。那么问题来了，我有点飘了。和目前最火的大疆 Pocket 3那个真正的3轴稳定云台相比， iPhone 17系列它的前置镜头能不能和大疆掰掰手腕呢？对不对？都知道肯定会输，但是这个差距具体有多少呢？现在画面左边的呢是大疆的 Pocket 3，右边的呢是 iPhone 17 Pro。我把2个美颜都关闭了啊，但是大疆还是有一点点美颜存在的，能看出来我的嘴唇特别的红。首先我们来实测大疆的视野还是要更广一点的。看一下视野啊，大疆的还是要更广一点，对不对？因为 iPhone 呢，它是利用一部分画面去做防抖了。如果我跑动起来的话 ，Pocket 还是会更稳一点。往这边跑，感受一下。小心脚下，注意安全。同时呢，因为传感器尺寸更大，因为大疆那个是1英寸嘛 ，Pocket 所带来的这种相机质感要更强，包括这种自然的背景虚化。不过在这里我需要说明，iPhone 其实也可以支持电影模式的背景虚化，但是我忘记开这个虚化效果了。iPhone 它的优势呢，则在于画面动态范围要比大疆更高，同时在没有添加任何防抖设备的前提下，走路的状态下，它的防抖和3轴云台，我认为是非常接近的。而且 iPhone 还有别的优势比如说它有一个超大的屏幕预览，它有一个超长时间的稳定录制，这一点对于 Pocket 3很难实现，对不对？甚至 iPhone 可以实现边录边拍边上传，直拍直发，这个也是 Pocket 无法实现的。而且这一次数字版的 iPhone 17，5000多块钱就能够解锁包含前置镜头的全部玩法了。这还不算完前置镜头的第6个升级，就是把以上的功能都合在一起，配合上苹果的软件算法，带来了一个全新的自动人像合影。也就是说，当我自拍的时候，手机画面会自动检测，如果出现2个人合影，一个画面放不下的时候，前置镜头就会自动的变成一个广角可以了。如果是3个人或者多人自拍的时候 ，iPhone 会自动切换到横向。3个人就可以，对吧？去扩大视野内容。iPhone 17系列的前置镜头更新，应该是这一次看发布会我最惊喜的一个环节。我当时看完发布会，真的一个真实的感受就是，竖置横拍这么大的一个需求的一个功能，之前怎么就没有人做呢？对不对？一个定制的正方形传感器硬件，结合不同的软件算法，融入了办公、合影、Vlog、防抖这么多场景，这真的就是软硬件结合的魅力。今天视频的最后一个部分我们说一说后置镜头
头。先说说这次的长焦镜头，很多用户看到这个组合之后，他的第一个困惑的点就在于这个4倍镜头我可以理解，但这个8倍镜头是不是就是那个4倍的画面裁切，俗称放大？那是不是裁切我们直接用8倍镜头拍照片和4倍镜头照片放大之后做一个对比，不就一目了然了吗？大家请看，画面左侧是4倍镜头所拍摄的照片，而右侧呢则是8倍镜头所拍摄的照片。当我同时放大画面，这个对比很明显了吧？当然了，8倍镜头我们不能只测拍照啊，视频也得有8倍的画质才算数。那么大家请看，左侧是4倍镜头所拍摄的4K 视频，右侧呢是8倍镜头所拍摄的4K 视频。我们同时放大，再对比一下画面细节，可以得出结论了，8倍变焦确实要比4倍变焦单纯的画面缩放更加清晰。而且在这里我插播一句啊，视频录制依然是苹果绝对的强项。我给大家看一下，加入了4倍和8倍变焦镜头之后，这个丝滑的变焦效果。现在呢是8倍变4倍，然后现在是4倍变1倍，然后现在是1倍变0.5，然后现在是0.5变8，8倍变0.5，能感受到吗？这一次的长焦在暗光下的表现其实要比16 Pro 明显提升啊，其中拍照的部分新增的降噪算法，去年 iPhone 16 Pro 发布的时候我们就吐槽过，这个5倍长焦它是一点算法都没有，就生拍啊，细节是很多的，但是噪点也很多。而今年苹果加入了全新的降噪算法，而且特别棒的一点是，它虽然加入了降噪算法，但是并没有带来传统降噪的那种严重涂抹感。长焦镜头暗光拍摄的视频画质也同样得到了提升啊，整体变得更加清晰纯净了。大家可以对比看一下这一段。至于主镜头和超广角，我的测试没有画质明显的提升，但是呢，在色彩上更加贴近真实，减少了这种之前的高饱和度效果，同时对于色温也进行了优化。那么对于这颗8倍镜头，我替大家问出第二个问题，就是拍演唱会到底行不行？我又带着 iPhone 17 Pro 系列风尘仆仆的来看《驯龙高手》了。我的位置呢是第2层最后一排，大概距离舞台是正远，然后同时使用16 Pro 和17 Pro 来进行拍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龙翅膀和后背它的纹理，这一代苹果的降噪算法做得非常好的一点就是没有带来严重的涂抹，丰富的细节都尽可能得到了保留。我们再看一下这张照片，对比一下，你就发现小姐姐她面部细节清晰很多。再来对比一下视频录制，对于演唱会这种光线非常恶劣的场景，大家可以看一看这个小姐姐演员她头盔那个仰角的对比，再看一看衣服的铠甲锁链的对比，再看一下这一段视频的对比，这是使用8倍长焦拍摄。在演唱会级别的这种暗光视频拍摄的过程中呢，我觉得画质提升就没有照片那么大了，属于细节小提升，但是需要有一个注意的点，就是曝光控制明显是大提升。那么接下来我又有点飘了，我们有请山顶界的王者vivo X200 Ultra 登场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左边呢是 vivo， 右边是 iPhone。回看视频的话，你会发现这两段整体其实很接近，但是细节上 vivo 还是要更胜一筹。比如说这个后边的木桩比如说画面右边的这种绿色木纹这一段小哥身上的铠甲 ，vivo 的细节呢也是要更好一点。iPhone 的优势在于对于曝光的控制，哇，这一代曝光的控制真的是超强，这种对于曝光的顶级控制，在非舞台模式的对接当中，大家可以看一下画面细节呢，虽然说稍微少一点，但是暗光下各种复杂光源 ，iPhone 都更还原人眼的观感。iPhone 这颗4倍镜头，目前让我个人觉得比较痛苦的一点呢，就是它的最近对焦距离，实测大概呢是在这个位置，相比于16 Pro 那是近了一点点，但是日常使用的时候还是很远啊。后置镜头的第4个场景测试，人像模式，万万没想到我有一天也会测试苹果的人像。要知道，在此之前 iPhone 的人像模式呢，一直是做小孩那一桌的，今年却在人像上突飞猛进，其中2个环节发挥了重要的作用。第一个就是合成算法，在此之前 iPhone 的人像算法它约等于虚化算法，对不对？就是前后加个景深嘛。但是在 iPhone 17 Pro 上，大家看，当我按下快门，然后迅速打开相册，我们看刚才拍的这张照片大家看看这几秒钟之内发生了什么。这个妈咪演员她的面部细节被大大强化了，皮肤纹理被更多的还原，脸部的光效被强化的更有质感了，人物的边缘发丝更接近单反的质感也被还原出来，衣服的细节也被强化了，甚至和人物主体不在一个平面的小恶魔翅膀也被淡淡的虚化了，去还原最真实的光学效果。这一代 iPhone 的人像模式应该是苹果历史最强了。刚才这张是针对女生的样张，我们再看一下针对 Charming 王子的人像的优化当我们按下快门之后，1-2秒钟，这个时候脸部光线增加了质感，皮肤还原了细节，发丝同样像单反一样还原的更有质感了。iPhone 都开始做发丝识别了，你敢信吗？说真的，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里，我最喜欢 OPPO 的人像拍照，但是今年 iPhone 17 Pro 让我觉得苹果人像拍照可能天亮了。
这还不算完啊 ，iPhone 这一代人像的第二个大杀器，全新的肤色色彩科学珠光。珠光它最大的特点就是让人的肤色变得更加粉嫩了，有一种血液流动旺盛的活力感。这个珠光，当我点开，这个是没有珠光，这个是有珠光，能看出这个色彩的变化吗？然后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我把这个中心点向右上方拖拽，大家看一下，这个人像的肤色就跟随我的滑动来进行改变。大家请看，这是直出对比 OPPO， 而这是珠光调整之后对比 OPPO， 是不是肤色一下子变得特别有活力了？不过这几张我都忘了开人像模式了啊，所以说它没有虚化以及对于皮肤的那个质感提升。大家先感受一下这种色彩风格。这张是标准色彩对比 vivo， 而这张是调整到珠光色彩。珠光的色彩科学同样支持自拍，这一点我相信对于很多自拍的用户来说，终于开始可以用 iPhone 的前置镜头进行自拍了，而且iPhone 17系列的前置镜头在拍摄人像照片的时候也支持新的算法增强了。我对比一下前代的前置镜头，这几天睡眠比较少啊，人比较憔悴，大家可以直接对比皮肤的质感。不过需要说明 ，iPhone 的后置4倍长焦人像呢会比较吃光线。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组照片，下午6点钟，阴天，画质就会出现明显的衰减，有的时候甚至出现糊片儿。如果大家在这个场景中发现光线不足，那么你这时候可以优先选择普通拍照模式来进行拍照，也可以进行珠光的调节。影像部分的第5个场景 ，ProRes RAW。这是苹果在 Pro 机型上推出的更专业的视频录制格式，在此前 ProRes 的基础上呢，保留了更多的原始数据信息，带来了更高动态范围的后期空间。但这一次的时间实在是太紧张了，我实在是没时间给大家测试了。我在网上看到一些评论啊，说苹果这个专业格式视频啊，专业人士不会用，普通用户呢又不会用啊，所以没有什么价值。但是我觉得在普通用户和专业用户之间，还有一群用户啊，就是像我一样。非影视级别的视频创作者 ，ProRes 格式我在过去1年时间里用的非常多。我拍摄的所有汽车类视频都大量的使用了 iPhone 进行拍摄，因为车内的空间非常窄嘛，放相机就很麻烦。但是一台小小的 iPhone 加上它的超广角镜头就刚刚好。而且车内拍视频，大家如果拍的多啊，就会发现它有一个特点：车内通常来说光线比较暗，而车外呢又特别亮。这时候内外光线反差特别大。如果你用相机直接拍的话，窗外就很容易过曝。而 iPhone 它的 ProRes 格式本身是自带算法的，动态范围特别高。当然了，我不能代表所有人啊，但是 iPhone 真的已经成为了我标准意义上的生产力工具。今年我会使用 iPhone 的 ProRes RAW 拍摄更多的视频，看看能不能带来更大的画质改善，然后我再分享给大家。总结。iPhone 17 Pro 应该是从2019 iPhone 诞生出 Pro 这条产品线以来一次根本性的理念改变。苹果真的重新定义了 Pro 产品线，因为在此之前 Pro 只是一个代号，代表着高端旗舰。在此之前，苹果追求的是轻薄、一体性、极致美学，追求的是所有功能都融于一身，追求的是一台完美的手机。这也是 iPhone 初代发布时的理念，对不对？它是一台电话，它是一台音乐播放器，它同时又是一台互联网浏览设备，它集所有功能于一身。这个思路本身并没有错啊，但是随着科技的发展，更高负载的游戏、更大尺寸的镜头和苹果的极致轻薄理念就产生了巨大裂痕。张经 F 时代 MacBook Pro 美得像艺术品一样，但是性能却无从施展。而在今年的发布会之后，你会发现苹果第一次真正放弃了打造一款适合所有人产品的执念，而是让不同定位的产品都能够找到自己适合的用户群体。所以我们看到今年厚度增加去提升散热，重量增加去容纳电池，所有产品细节都在塑造一款为专业用户所打造的 Pro。所以我们看到采用精致的钛金属边框，采用极致轻薄的优雅设计，定义为手机未来的 Air。所以我们看到真正的史诗级升级，补全所有短板，适合绝大部分普通用户的数字17。在2025年的秋季新品发布会上，苹果发布了3款产品，一台适合绝大多数普通用户的实用手机，一台追求极致美学理念的轻薄旗舰，一台能够释放强悍性能的专业设备。所以大家看懂了吗？看似毫不相干的3台产品，其实是一台设备，一台在过去17年间不断改变世界、改变你我的设备。它的名字叫做 iPhone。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这个视频能给大家提供有价值的参考。我是周文泽，我们明年 iPhone 评测再见。